开饭，开饭，下来吃肉喽！给它补充一点肉，身上还是湿漉漉的，刚刚在这个盆里面洗过澡，地上都还是湿的。哇，这速度太快了！吃个虫子还给我摆酷，这身手，还有鸟可以模仿吗？第一次见连吃个东西都这么酷的鸟。给它吃饱，这一罐都是给它准备的。我的胳膊受不了了，吃了半天还没吃完，自己下去吃。这是吃饱了赖在我手上不肯下去，往地上一放就不吃了。这淘气的小家伙好像捡了一个鞭炮，这玩意儿也能吃吗？什么都想去尝一下。他在撕外面那一层包装纸。它一直含在嘴里，我都怕它吞下去了。这应该是用那个石灰做的，上面应该还有火药，得给它弄下来。来，给我拿出来了。它还想吃，还在我手上抢，吞了就麻烦了，给它丢掉，丢到水里去了。还在这看着，这是要找我赔吗？丢了他的东西，他还过来在我手上找，生气了，不跟我玩了。给他洗一个他最喜欢吃的大西红柿，补偿一下他。还没洗完就飞到我的手上等着。老远就看到了，来，放在这儿你自己吃吧。它的嘴是很锋利的，西红柿这种水果不用给它起嘴，随便都给它啄破了。经典的动作。它力气好大。这么大个西红柿它都能拖动，一会儿就啄到这么大一坨去了。吃饱了又去玩这个斜刷去了，它这个嘴一刻都停不住。哎呦呦呦呦！哦，这身手太敏捷了，厉害！不得不佩服开饭的空中接食本领。太快了，给了那么大一个西红柿，他又把花坛里面那个果子摘了一个，这都还没红好，好吃吗？我看他撕着好像都吐了，应该还很酸。哦吼，掉了，掉抽水沟去了，这下是吃不成了。傻了吧？看你还到处藏。这是个名副其实的吃货，到处在找吃的，都吃吐了。好了，今天这个可爱的小家伙又要跟大家说再见了。喜欢他的朋友们可以关注我，我会经常带大家跟他一起玩。感谢大家的支持。